只要轻轻往上一放，你的长安车门按键就多了一层保护。刚提新车的长安逸动 Plus 车友们，无论你开的高配还是低配，这个小东西一定要提前装上。我的车窗按键这里已经有很多划痕了，并且这个储物槽里面容易藏污纳垢，特别的不好清理。可以安排一套硅胶升窗面板保护垫，软硅胶材质，采用静电吸附，不需要背胶，直接对准位置放上去即可。装好以后，不仅能保护车门内饰，还能防止指甲按键时刮花面板。原厂1:1开模，非常服帖，关键不会影响按键开关正常使用。防刮耐磨一体式带储物槽的设计，脏了直接拿下来用水清理即可。颜色跟内饰也特别搭配，增加内饰的高级感。早点装上，避免车窗按键都是划痕。需要的车友同款就在左下角。